3周肌肤能改变多少？没想到30岁之后，肌肤问题越来越多，有时以为都解决了，没多久又跑出来。难道过了30岁，肌肤就无法修复了吗？从珍贵的五绒中发现神奇的修复力，梦妆花颜凝实质护面霜，修复30岁肌肤问题，3周改变看得到。哇，和从前一样了。3周修复，一起来见证。